今年第一批田氏在台中县和平乡摩天里启动上市了。早生次郎色泽饱满，改良过的体态圆润合手，原来是为了方便消费者。因为消费者都要买那个比较好销的那个圆圆的。中海拔的气候日夜温差大，这里出产的柿子甜度超过15度，品质不输新火和农庄，唯独是名气不够响亮。比较没有大量把它推广出去，这样子，行销可能还不够了。内需市场供过于求，价格不易平稳，于是王光正集结士农成立策略联盟，瞄准对岸市场。田氏越来越多了，你不走出去你永远没办法。凡事起头难，得靠自己找贸易商谈通路。去年前进厦门，趁机开出红盘，农民的自力救济，变通谋生路。山不转路转，路不转我们自己转。好景还要继续，蜿蜒的山路上繁星点点，如画般的风景，其实是丰收贫贱。我们果农就是说有袋子摆摆，就表示说今年丰收比较好；要是没有，就是可能今年比较难过了这样子。靠天吃饭的无奈，也曾经让弃商从农的王光正很灰心。大哥也碰到台风，赫伯85年碰到台风，那时候连续3年很懒，想着回去台北上班。还是熬过去了，放不下，让他选择继续留下来打拼，像照料孩子般，结实累累也是最好的回馈。那像这样归后账嘛，可以采收成了吗？差不多啦，那作为是牛心外年。还要20多天。那咁作为是牛心外上来年都开始在涨诶。眼见越来越多台湾农产品前进大陆是水温打通路，在台中县和平乡这里的田氏农不再单枪匹马了，他们决定群起并进，以策略联盟的方式共同作战。每户10萬，差唔多咧。每戶10萬，差唔多咧。